车笔的第2步骤，我们又见面了。本集有抽奖活动，一定要看到最后哦。把木头跟铜管粘合在一起，好，那我们绝对不能滴到铜管里面，好，到时候你在组装零件的时候会卡住。好，那像我们这样，粘合完毕以后，哦，木头断面没有跟铜管平，对，我们会有一个专用的自底角刀，让铜管跟木头去贴平。好，这边有个铜管跟木头去做贴平的动作。好，这是制笔角刀。我们在拆这个前面的钻头的时候，一定要把尾座给固定好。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它其实是放在这边，这个轻放就好了。对，做逆时针的旋转。然后就可以拔出来。对，那这个是这样子安装上去。短的是在里面，长的是在外面。对，因为它的刀刃是在这边，刀刃要朝这边。对。然后再要先预夹，不用一次夹紧，先慢慢夹就好。这就可以夹紧了。我们预留就是要让它看有没有置中，看制笔角刀有没有跟它校正好垂直，再做绞平的动作。一样也是要握住后面这个钻夹。那建议就是你要使用的时候是直接握大。好，那就是我们就是看你铜管有没有出来，这一定要拿紧。下一步就是把它拉出来，对，还有另外一头，我们就是熟能生巧。对，说真的，不难。然后我们就先把尾座去贴合，来看像这种歪掉，我们就把它先稍微调整，然后这样贴起，然后再把我们的夹头弄紧来，一样方式。好，我刚刚为什么这个头会动？就是因为我刚刚没有把这个头锁紧，所以这是很需要去注意的环节。这就是铜管与木头贴合的，是长这样，给大家打开看一下，会像这样平行。哦，这个就是钻孔粘空管的步骤，这是我们的第2步骤。那我们现在第3步骤，老师要做什么？车笔的第3步骤，钻夹跟夹头把它卸下来，像这个都不能摔到，这个垂直度都会歪掉，到时候歪掉可能要重新购买一个零件了。对，然后我们再来就是把夹头给松懈掉。手要在底下扶好。来，接下来我们的动作就是要把它这个锥孔里面的粉屑把它吹干净。这个是锥度贴合，所以一定要把里面的粉屑清干净。跟钻夹一样，就是这样套上去。好，那我们现在就是把笔套在里面嘛，我们需要一个顶针。好，那把它锁进去，往进去夹住。好，要大力一点。所以不能让它松脱。制笔新手它一定上面会有一些的小配件衬套，然后要把它的头尾的配件插在铜管里面。那如果有溢胶的同学们一定要把里面的残留的溢胶拿刀片，去把它刮干净，这样你才可以顺利安装。所以我们在粘合3秒胶的时候要稍微的注意一下。螺母再锁进去，一定要夹紧，不然车笔的时候一定会空转，好吧？顶到就好，转个半圈。硬推笔会变形。来，这时候就要固定这个套筒，这边调到紧 ，OK， 零件就不会脱落了。刻刀就要尽量靠近我们的物件。车笔架不能去撞到断尾嘛，还有的制笔芯轴不能让它撞到。好，先开始测试它的转速 OK。那我们一开始就先从低转速先开始。这2个速度要平均，那我们就可以开始车笔的动作。那我跟大家稍微介绍，这个叫做车笔刀。这个车刀后面这个圆弧的地方一定要去贴齐不能让它悬空，因为悬空很危险。像尤其是车刀那种很大的聚宝瓶或者是大型的笔的话，刀会往后喷以外啦，你手可能撞到会 OK。好，那我们就先轻轻的贴近。像这种车笔其实没有指定说一定要车到几公分，取决于你自己的个人风格或是你自己个人的习惯。好，那像有些人他可能会刻意用一些造型他就可以在这边开始做一些修饰粗胚的动作。最重要的环节就是后面的弧度一定要贴齐，那手一定要服贴好到这个板面的地方。听到声音不正常，就代表你的刀的位置、你的力道点可能就是有问题的。你就要稍微的注意一下，因为最怕就是跳刀的行为。好，那我们就先开始继续。好香就烫了。这个重点来了，这个叫做端面。好，那我们在吃到端面的时候是要从外面进到里面，不能从里面进到外面，因为怕会破孔。我们粗胚的动作已经完成，那因为像我第1次车，所以它车起来其实没有到非常的平顺，而且
我觉得它的型还不够笔直。因为我这一次是初学者在学啦，所以我的刀痕会比较多。那我就先从100番，先手可以带动的这个的轴心让它去转动。均匀的一定都要磨到，不然到时候你换细番数的话，过番会有一些的印记在。哦，这好香哦，葱油烧奶。那我们就拿240番的嘛，对不对？砂纸啊，纸片我们都先剪成小块，之后你再做其他的步骤的话，会比较好去使用。粗中细。低转速400转就好，然后磨的时候是2只指腹这样移动。哦，那磨到大概什么时候就要换砂片？摸起来的感觉就是整个就是没有特别突出，没有特别凹陷。就是你摸的时候，可以用你的手的触感，看有没有是它的砂纸的番数有没有相同。有没有觉得？好，这边。这个要轻，越细越轻。轻一点。对，然后速度要快。一碰到就过去，碰到就过去。我们停止，接下来要手磨了，跟刚刚最初的时候是一样。我们要消除环状刮痕，所以必须顺纹磨。顺纹入磨。那尽量不要磨到旁边的衬套，这样可以吗？车笔的第4步骤。那我们最后一个步骤就是笔要组装。如果没有压笔器，我们车床也可以当压笔器使用。OK， 我们就是这样放着。哦，这就是我们的所说的零件，固定，我的转，停。对，没错。好，那首先我们就先装尾巴。那我们刚好这个零件是头尾都可以当尾巴了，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把零件组装进去。好，这就简单了。那这边也是会有可能说你的零件套不进去，就是代表你的前面的那个零件没有把它压好。我的造型，往内，这是我自己第一次做的。那我是这边我故意是做弧度，因为我们长时间如果拿笔的话，这样的舒适度会觉得蛮舒服的，而且也比较不会这么单调。我这样好像花了前后花了50分钟，就是为了你这一支笔。想要拿到这一支笔的朋友，只要你在底下留言说你想要看什么，就可以参加我们抽奖的资格。那我们只会抽出1位幸运得主。那有喜欢我们的影片都可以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一定要做留言动作哦。我们的影片就先结束了，感谢大家，拜拜。